那对主编的方面吼，对这个职业我足认真，啊，我嘛足认真要传予这个下骹手这个少年人，啊，我拢想讲我来康康去康康，我搁这个方法搁扎转去吼，安尼无使我一世都来转世。我袂读国小，阮都拢会晓做啊。啊，着细汉，阮爸母咧做啊，啊，着伊个身躯边看，啊，看看会晓，啊，着做。甲毕业了，阮爸爸还讲吼，啊，你呐有兴趣要做吼，啊，我一辈子啊，互你做咧，啊，我真着安尼做，啊，做做到尾啊，着真正有兴趣，着开始做啊。我讲吼，唔知是对阮老母因安尼做吼，胎教反正恁巴肚内，敢那着会啊？一看我拢嘛安尼讲啦，我拢无拜师啊，无啥，就当对阮爸爸妈妈做因咧做迄基本的迄个洗米呐安尼。啊，过来我就拢家己看，家己做，家己想，家己做安尼，临时上到遐做到遐，也无多样，也无啥物通好看啦。啊，我着做，哎、欸，水，啊着老的。啊，若歹听起来安尼啊，我咧想讲，我煮饭嘛咧想，食饭嘛咧想，伫困嘛咧想啊。哈哈，我若咧讲，大家拢想好笑，从少年到老拢嘛咧家己想，家己做安尼。啊，我家己行我的路啊，我拢袂。我若看人有市民有诶，安尼我就无爱做，我做我家己有诶呢。啊，感觉我家己走我的路，啊，倒也袂歹啊。有一天，一个台南市一个查某人吼，伊就摕别针来要给我做啊。我伫做工过，拢坐伫个门边啊。伊就讲吼：“小姐，查某囡仔，啊，你迄个做这個，你敢袂用做迄个无肉鸡吼？啊，当初啊无肉鸡，我已经拢听有啊，因为阮厝边隔壁有伫做啦。但是因伫做真秘密，拢毋通学，毋通看，安尼拢关伫内底。”我看你足未习惯，我就讲哦，磕头，迄也得惊人恶安尼啦。我讲啊，好我未会啦，我会吼，我全世界拢人教的。一礼拜要我做，我怎迄一工的工课做好到因的布料结束，人来买去了后，我就开始落去做，做到迄两暗三点就好。啊，就是迄阵拢开始兴趣起来吼，啊做。自从迄个囡仔无进口，啊了吼，就是讲就落寞了。阮爹啊嘛受影响啦。啊，搁再一点就是讲，咱台湾的工资物资日日浮动，人外国像印尼啦、越南啦，因这无浮动，所以因的工资俗，咱的工资贵，阮嘛歹做。啊，所以我总走对较高级品的，较无人有诶，较油诶侪吼。安尼我保持会调，啊，若要做普通上，我大量的生产者吼，保持袂调。我毋是像人讲固定讲啊，迄行就是迄行，我毋是安尼啊。我迄行就是做了，就要去做别物啊。像我即摆做到呢，我嘛是还搁咧变，还搁咧做，还搁咧时常咧变形。我嘛一阵做咱查某人的迄、那个。包哦，嘛销足大。那对主编的方面吼，对这个职业我足认真，啊，我嘛足认真要传予这个下骹手这个少年人。啊，所以阮后生就是讲伫身躯边啊，安尼学安尼练，伊即摆练落起来啊。其实影响我上大是对这个特别的执着啊，因为一直希望讲吼，这特别会当继续去传承。啊，因为阮都伫这个家庭大汉，所以我嘛有这个责任，就是继续甲传承落。我拢家笑讲，可能是我的八字命啦。我当阮老爸甲我名做正基吼，所以我才会对这行有兴趣，会当支持落去。